本地消息方面，从下个星期一开始，全岛23公里的全天巴士专用道运作时间将延长到晚上11点。陆路交通管理局也将推出6个月的试验计划，在乌节路的2个没有巴士站弯道的车站设黄格子，让巴士的运行更为顺畅。目前全天巴士专用道的运作时间是早星期一到星期六早上7点30分到晚上8点，公共假日除外。陆路交通管理局把巴士专用道的运作时间延长3个小时之后，其他车辆只能在晚上11点过后才能够驶入巴士专用道。当局希望这能缩短晚间的巴士行程。受影响路段包括维多利亚街、桥北路、乌拉市巴沙路、割裂码头等。在这同时，当局也将实行6个月的试验计划，为乌节路的2个没有巴士站弯道的车站设黄格子，要求开车人士让路给驶出车站的巴士。2个黄格子将设在文华酒店对面的车站和乌节中心方车站。陆路交通管理局表示，将在6月之后决定是不是要在其他巴士站试行黄格子计划。